Hello，大家早上好，又是新的一天啊，又是从吃早饭开始。这个就是昨天老婆买的一身啊，价值30元的衣服。好看吗？好看，那一定要说好看是吧？以后就都按这个价格买啊。从酒店出来以后，我们就打算去逛一逛泰县，有一个大峡谷。我其实来了很多回，我一次都没去过大峡谷。今天我想去看看。泰县就挺多的这一种人造的这种很卡哇伊的景观了，都是可以做个地标啊，留下来拍个照片，到处都是这种东西。从泰县的县城到那个大峡谷大概也就4-5公里路，然后路上会路过这个非常出名的黄房子啊。这个现在好像也是不经营的一个状态吧，很出名，也是一个打卡点。当时可能有一部泰剧吧，叫什么《爱在拜县》吧，好像是这儿拍的。从这儿你看可以俯瞰整个田野，这个地方好像是可以住宿的，我记得。路过了当初非常非常出名的这个草莓园，现在也是属于一个关闭的状态了。哎呀，这个地方是多少人的回忆啊，是吧？这个是拜县到清迈啊，清迈到拜县的必经之路，下面挺大的，但是现在进不去了。地图导航的拜县大峡谷，我就到了这个地方，建筑好像有几个，但是好像也已经很久没开了，不知道从哪儿走上去。这个地方有一条路，应该就是沿着这条路往上走吧，沿着这个小路一直往上走。哎呀，这个天太热了，不知道还有多少路。前面有个凉亭了，我估计应该就是到了吧。哎呀，真的是这个天没法玩啊。到了凉亭了，往前看一下。哦，应该就是了。哎呦，一点保护措施都没有啊，就那么一条鲤鱼背啊。从这个地方看出去确实还挺漂亮的。哎呦，挺陡峭啊。哎呀，真的就是太热了，看是真的很好看。我从这条地方走过去试试。哇，那么窄，太窄了，别人都是悬崖。哦，那确实要注意安全呢。到这儿就走不了了，这边就走不过去了好像。这边好像是走不过去了。这儿如果要走的话要手脚并用的。我就在想啊，像拜县这样子这种地方，其实应该在中国也有很多啊，这种荒郊野外的这种地方，然后就有那么几个破烂房子。你说古时候那些人进京赶考啊，他们走着走着看到那么个破烂房子就住下来了。我是在这儿待着我都待不住。他们那个时候可能也就是这样啊，难怪有各种各样的什么狐仙啊、妖怪啊什么的这些传说，对吧？你说晚上这儿住一晚上，随便什么叽叽呱呱有个什么东西叫一下就会害怕的要命。我们现在出门露营啊什么，还有个帐篷啊，还有个什么羽绒睡袋啊什么的，对吧？你说古时候那种人他们怎么弄啊，背着一床大被子啊，大棉被啊，然后进京赶考，然后就这种荒山野岭随便找个地儿就被子一铺就睡了。真的是难以想象啊。这真是把我给热的呀，赶快回到镇上来找一个有空调的咖啡馆坐一会儿。在拜县你要找一家能有空调的咖啡馆还不容易呢，一般环境都挺不错，但是一般都不带空调，这家还不错。一路过来感觉就是小镇上唯一的一家还开着的带空调的咖啡馆，我们就在这坐一会儿吧。那过会儿等大叔呼我吧，呼我以后我们还是到昨天山上的那个餐厅啊，我觉得感觉挺好，凉风习习的，去那儿吃个晚餐。不知道你们喜不喜欢这种感觉，反正我是挺喜欢这种感觉的，一天也不用办很多事儿。就像那天我到苏梅岛，苏梅
当我碰到了那个猫咪嘛，我们在聊天的时候在说，哎，一天就干一件事儿，有第二件事儿的话，我们就留到明天去干。我现在我特别享受这种生活，今天我就去看一个地方啊，我就去看一下大峡谷，什么瀑布呀，什么呀，改天再说。哎，就是这样。那行了行了，今天的任务完成了，我也去看过那个大峡谷了，然后就哎坐下来，懒懒的在咖啡馆里坐下来喝点咖啡，然后过会儿等着大叔呼我，啊呼了我以后，然后找个地儿吃晚饭，啊又是抽烟喝酒烫头，是吧？越是在泰国这种环境里待得久了，就哎越来越看得明白了。说实话，昨天晚上大叔还传了一个视频给我，就是一个宇宙当中地球是有多么渺小的那么一张图吧，然后我也看了，就真的挺感慨的啊。就像说的是啊，不管你是什么王侯将相，不管你是什么十恶不赦，是吧？不管你有多伟大，不管你有多渺小，你在这个宇宙当中来看，地球都是那么渺小，它都不是太阳系的中心，太阳系都不是银河系的中心，银河系也不是宇宙的中心，就是在宇宙的边缘里面的那么一个，真的是一个尘埃吧。在这个尘埃里面，我们所有的这一切的人类，所有的这一切的生物，其实真的都是微不足道，什么都不是。去想那么多干什么呀？好好的吃，好好的喝，好好的玩得了，是还要去争个对错呀，争个你死我活的干嘛呀？是不是啊，不管怎么地吧，我觉得每个人过好自己吧，过好自己。我还是跟所有的在镜头前的朋友们说一下，尽量去过好自己，别人干什么或者怎么样的，真的这个世界上就是关我屁事和关你屁事这两句话就能解决一切的事儿。去争论一些对错呀，去钻一些牛角尖呀，我觉得呀，其实难受的是自己，是吗？啊，大家看透一点吧，看透一点吧。哎呦，孩孩子又在上网课了。哎，我们就坐下来喝杯咖啡。点的培根芝士是吧？啊，可以可以。嗯，挺好吃的，挺好吃的。终于把大叔等来了，可好吃了这里的菜。都跟以前变化太大了，太大了，根本不一样了。重庆什么都弄出来了。对呀、啊，你看看那边、啊、漂亮吗？之前还是云南的名牌子呢，现在对呀、啊，真的是云里雾里。特别漂亮，特别漂亮。老板会讲中文。欢迎光临。哎呀，又到这儿来。昨天我说，哎，想盼着它下雨啊，今天看来被我们盼到了，过会儿应该就会下大雨了。现在风特别大啊、那边已经在下雨了，雾茫茫的。那一块古城那边肯定在下雨了，还真是。